2月23号下午，杭州消防支队接到报警，杭州火车东站西广场16号电梯发生冒烟。接警后，杭州支队立即调派耿山中队3车18人赶赴现场，随后又调派三里亭中队2车14人到场寻找火点。经过一个多小时的排查，最终锁定位于杭州东站西区16号电梯附近未开发的地下商城。因为这个烟雾起雾点是在西面，所以我们对整个西区都进行了一个排查。我们最后呢锁定了这块区域是西广场地下室。那么整一块这个区域呢是一个未开放的，下一步要进行施工的一块区域。那么经过我们和消防部门的现场的查看查看以后呢，可能就是这个区域里面因为有一些保温棉的堆放，那么我们的工作人员可能操作不当引起了一些烟雾。火源是没有，排查过程中没有人员和财产的损失。当天下午6点，记者来到杭州东站西区16号电梯附近，看到车辆人员均已开始正常出入，现场空气中弥漫着一股刺鼻的味道，周边的地面上残留着一大片水渍。杭州东站枢纽管委会管理科科长江英豪告诉记者，由于烟雾点紧邻地下车库，所以事故发生后第一时间便将附近的防火卷帘门放下，禁止车辆出入。另外，网上传言称有人员被困16号电梯内，纯粹属于不实信息。因为我看今天下午有很多自媒体说我们旅客是被困在16号电梯里面，我们这个16号电梯是没有启用的，一直没有启用的，所以电梯就没有用过啊，也不可能存在人员困在里面这个情况。据了解，现场排查完毕后，杭州东站第一时间疏散了滞留在地下车库的车辆。另外，针对此次案件，杭州东站管委会要求相关职能部门立即开出整改通知书，督促该区域全面排查整顿。